我不是特别推荐。它的大小其实是可以放下手机的，但是我觉得它从宽度上来讲要非常勉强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猪猪，今天想跟大家来讲一下勾亚的这只 mini 斜挎包。然后这只包呢是我当时在 LA 买的，然后买的时候本来是想要进去买那个 GM Tote， 但是后来发现了这只包它的颜色非常多，所以我觉得红色还蛮好看的，我就买了它。然后自打买了它之后，它就变成了一个我日常背，在近这1年使用时间里面来使用率最高的一只包。然后基本上我包里面的东西我都没有再拿出去，除非我要特意的去换包，然后搭配衣服的时候我会换到其他的包。但是就是其他的所有的时间就是非常 casual 的时间，然后出去旅行啊，或者是就是随便去逛个街，然后出门遛个弯，我都是直接拿这只包的。那这支视频呢会跟大家讲一下这只包的优点和缺点，然后它可以使用的方式、上身的样子，还有它里面能够fit多少东西。那大家可以继续往下看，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希望能够帮到大家。首先呢，我觉得这只包的优点，第一就是非常的轻，它其实非常小，一会儿我把东西拿出来之后，大家可以看到它就是薄薄的一片当它不装任何东西的时候，我觉得它基本上可以感觉是没有重量的，就是非常就100-200克顶多了。而且特别是对于像我这种有颈椎病的人，然后第二点就是它可以背的多样性非常多。比如说你穿裙子想要勒出一点腰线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斜挎背它；而你要是穿羽绒服的时候，你也可以斜挎背它，或者你可以把它变成这种2根肩带，然后直接手拎着它，或者是腋下背它都可以，这是它第二个优点。第三个优点，我觉得在小包上来讲，它能够 fit 的东西，它能够装进的东西还是蛮多的。虽然这一点也是一会儿我要吐槽的一点，但是比如说你是那一种扁扁的东西很多的人，钱包啊，或者是口红啊、钥匙什么都是扁的，那我觉得它非常适合你。但如果你是那种就是东西都圆不隆咚的，然后又喜欢带各种各样的化妆品，然后粉扑啊、粉饼之类的，就比较麻烦。那这是它的第三个优点。那说到它的缺点呢，也非常的明显，就是它是一个适合装扁东西的。然后因为它是薄薄的一片，所以你能够看到，这个包它有3瓣儿，然后每一瓣儿都是一个非常扁的缝隙，你可以把东西给就是这样塞进去。但是你一旦塞进去了之后，它就很难够再塞其他的这一个缝隙，所以你每一次塞东西的时候呢，我建议就是大家把它这个样子，然后你塞这一面的时候就努力的塞这一面，塞那一面的时候你再把它这个样子倒一倒，然后塞这一面。它中间呢其实看起来非常扁，可以装一些小票之类的，但是我个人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用处，可以装一些非常小的东西。然后这是它的第一个缺点，我觉得它第二个缺点就是从耐用性上来讲，它防水确实是防水的，但是你能够看到它这个包的就是这2面其实是靠2根缝线在这里面，就是把3个布这样子捆在一起的。如果你非得要塞那种比较厚的东西进去的话，我有看到小红书上有姐妹这个地方直接裂开，然后被撕开。我觉得这样子的话，你可能就要送去修了。所以塞东西的时候，你可能就会有那种心理的恐惧感觉的，然后你只能小心翼翼的把它给拿出来或者塞进去。我觉得这是它唯一的2个缺点。这个包的使用方式，我来跟大家讲一下。就是首先它有3个不同的 compartment， 有3个不同的装东西的地方。那这个和这边的这一个大小其实都是一样的。中间的这个地方呢，它就是塞一些小票，所以它相对来说比较小，所以从这边也能看得到，它中间这个地方的大小是比2边是要小一点的。但是你要是想放东西的话，我建议大家把它拉开，然后你要是这样子撑开，其实里面也还是能放蛮多东西的。然后它除了这个地方，背面其实很多人都知道还有一个就是你可以放小票的地方。很多人呢说背面这个地方你可以放手机，然后很多人拿这个包来当做一个你可以放手机的小包。我个人觉得，除非你光想放手机，不想放任何其他的东西了，不然的话，我觉得实用性上来讲还是行不大通。因为你但凡这个地方放任何的东西，你这个地方再放手机，就感觉非常要把这个包的2边给扯开了。所以我不是特别推荐。它的大小其实是可以放下手机的，但是我觉得它从宽度上来讲要非常勉强，就是一旦你里面装了东西的话就非常勉强。你可以看到它这个肩带，你买来的时候就是你可以自己这样子扣上，它是这2个扣上的，就是它原本是这样的嘛。你想要把它当腋下包的时候，你就直接就这个样子给它双起来，你就可以当腋下包了。
所以不管你的个子是怎么样，它腋下包和斜挎长度都是一样的，因为它的肩带非常细嘛，你不可能在这个肩带其他地方再去钉任何的扣嘛。但是像我的个子是1.62米到1.63米。然后我觉得它对我来讲是刚刚好，然后它每次都会塞在我的屁股，就是臀部往上，我也会跟大家看一下，所以我觉得是非常完美的一个长度。但是高个子姐妹的话，你背的时候要把这个包装的鼓一点，不然的话它变成一个非常扁平的包，你背在身上，它有在你的，你知道吗？就腰部往上，就会显得你好像背了一个小纸片儿，就是它存在感太低了。然后如果你想要就是斜挎的话，大家都知道，就直接这样子斜挎就好了。我觉得这个包从耐用度上来讲的话，我用了1年，这个肩带没有任何的变色，可能是因为我这个是红色嘛，它没有任何的变色，你可能感觉到它这个就是肩带上面的这个缝线哈，原本是白色的，然后你可能随着使用更多之后，它会有点微微的变黄，但是你完全看不出来，就是社交距离的话是完全看不出来的。而且我用包是很糙的嘛，所以我平常使用这只包的时候，我就把它丢来丢去的，然后下雨的时候也背，我经常的就是这个样子来回的，来磨损这个肩带，然后把它转换背的方式。肩带这边油边至少对我来讲是没有任何的呲出来或者是化掉的情况。但是大家也要知道，我在生活地区在温哥华嘛，温哥华地气温也不会到0下，最高气温也不会超过30度，大部分可能勾亚的很多人说油边在高温下有可能会融化，然后弄到身上，这点我是没有的。但是我觉得如果生活在高温地区的小伙伴还是要注意一下。这个包呢也有很多的颜色，我个人觉得红色非常好看，因为可以搭配不一样的衣服，包括马上要过年了嘛，所以红色非常喜庆。然后绿色呢我也非常推荐，勾亚的绿就是他们最经典的一个颜色嘛。然后白色和黑色我觉得适合放在大包上，我有去试背这一个包的白色款，我个人觉得存在感太低了，而且就是小包，就是为了给你的穿搭增添一点跳跃的感觉，就是活泼一点的感觉。你要是再去用白色或者黑色的话，感觉就比较无聊。但是如果不喜欢这种鲜艳颜色的姐妹，也可以去冲那款白色或者黑色的勾亚小包。好，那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这只包里面装了什么，包括平常装的话应该怎么装。首先我这个包里面就是洗手液，我建议大家只要用这个包就装扁一点的东西，但凡宽度超过这个装进去就有点困难。然后有这个滴眼液，都是在这一个空间里面拿出来的哈。然后是一个唇膏，车钥匙它比较厚，然后再加上我有这个车钥匙链，装进去就很困难，所以我基本上把车钥匙装进去之后，我就很少会把车钥匙再拿出来，这个地方就空了。你可以看到这个小小的空间里面可以装大概这么多东西吧。对，你把它拿出来之后，你可以看到它里面还有一个平常可以放卡的地方，就你可以不用放钱包，你光放一张银行卡进去或者身份证是可以的。然后这一面呢，我这边放了一支口红，然后下面放了一个非常非常扁的钱包，这一面就没有了。所以大家如果你要是想要装钱包的话，像 LV 这钱包已经非常非常小了，我要是装进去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我装进去之后，它这里面的空间就是这样了。对，然后你想要再装口红的话，你只能就是这样侧着装，或者是把它放在这个钱包上面。所以你拿钱包的时候，可能要先把口红拿出来，然后再拿钱包。它就还有一点侧面的空间可以再装，但是也装不了特别圆鼓鼓的东西。所以这一面就是大概装这些。然后这一面的里面呢，跟那一面是一样的，它也是有一个小的可以装卡的地方，还蛮好的。然后最后呢，中间这个地方本来就蛮小的嘛，我中间就是装了一些手链什么之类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口喷，这就差不多是我中间装的所有的东西。但是我觉得你还是可以再往里装的，就是它还是有一定的空间的。后面的话呢，就像大家说，后面都只装了一些香水的试香纸或者是小票，我可以随手就装到后面。就装手机的话，除非你手机是那种，你看跟我手差不多大，除非你手机是那种比较小巧的或者3星那种折叠机。如果你装 iPhone 的话，你但凡手机上面有手机壳，手机壳是比较厚一点的，你装进去很困难，因为它这个地方很容易被撕裂，除非你就是硬要装，那就是祝你好运。一个空包背在身上，什么都没有，它就是一个非常非常扁的包。就是可能背出去我会感觉到有一微微的小尴尬，因为就感觉你是为了背这个包才背出门的，然后就像一个小纸片一样。斜挎的话，大概是到你腰的这个位置。你看，这是我的腰线嘛，然后这是刚刚好是在我腰肚脐眼跟肚脐眼一模一样的位置。然后站起来的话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
把东西装进去了之后呢，它就是完全的另外一个样子。我觉得这个包就是装了东西进去之后会比较好看一点。就它鼓起来之后，你就会感觉像一个比较丰满的包，而是一个正经的包。我希望大家能够懂我在说什么。你看，就是你需要这样子排列组合一下。刚才我是把洗手液装进去了之后，就感觉它这个地方你需要把它重新的调整一下。洗手液才能够好好的站在这里，所以这是这个包的痛点，使用痛点。你看，当这个包呢，它变成一个鼓一点的包，你就感觉它相对来说背起来比较体面，就是比较丰满，像是背了一个包的感觉。而且我平常非常喜欢就是这样子背，这样子背非常好看。比如说你想要把它这样子的话，它鼓起来也会比不鼓的时候要好看很多。所以它刚才装的那些东西装上去，你要是背时间特别长的话，你会感觉到系肩带会稍稍的有一点点累，但是没有那么夸张，因为这个包本身也装不了特别多的东西，所以我觉得它装满的情况下来讲，这系肩带没有说是像那种大包一样，大包的肩带要是系的话，真的会勒进你的肉里。像这种小包装不了多少东西的话，我觉得系肩带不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，对我来讲。哎，这个包我感觉还有一点就是，它双起带子来之后，你要是手提着它，也非常的优雅，非常的随性。比如说你这样子手提，这样子提着它能够给你的就是穿搭增添一种非常随性的感觉。而且你旅行的时候，因为你把所有东西都取出来，它是非常薄的一片，而且它不怕折嘛，所以它放在你的行李箱里面又是薄薄一片，根本就不会怕压。你不用担心像你背Chanel的包啊，或者是背LV的包比较有形状的那种包，你放在行李箱里要把它四周都就是把它裹好，不然的话有东西刺到或者是压到的话它会变形。这个包就不会，因为它本身拿出东西来之后，它就是薄薄的一片，所以对旅行来讲真的非常非常友好。你哪怕只背一个双肩包去旅行，你都可以把这个包东西拿出来之后变成薄薄一片，然后慢慢把它塞到你放电脑的那一层。我觉得旅行上来讲真的是非常友好的，因为大家旅行都需要带一个小一点的包，平常就是出来逛街的时候装点东西嘛。它的售价呢，在勾亚的所有包里面来讲，我觉得是最友好的了。从它的使用度上来讲，包括它颜色的选择，它的耐用度，然后它可以这一个肩带用不同的方式，而且这不同的方式都是有效的。有的包它能够使用不同的方式，但是要不然就是洗化的时候特别长，要不然就是这样子的时候双起来了之后又特别短，那都是无效的。这种它给它的 flexibility， 我觉得都是有效的，所以它性价比是非常高的，而且它勾亚的品牌属性都全部都在这里，你想要买的颜色也都在这里。我觉得勾亚的包里面，它是非常非常值得入手的一只包。好，那今天就说到这里。这只勾亚迷你斜挎包我个人来讲还是非常喜欢的。希望我今天讲的能给大家带来一点点小小的购买前的建议，然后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毕竟买包都是一种投资就像买手机一样，你买了手机都会有人在买手机之前给你讲解各种各样的功能，买包也是一样的。大家要真的谨慎购买，然后希望自己的钱都花在自己喜欢的地方。那就这样，我是猪猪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哇吼！